两名远警奋力将蓝衣女子从地上拉起，只见对方已经醉得不省人事，怎么叫也叫不起来。经过一番折腾，最后远警决定直接连人带椅一起抬走，而整个过程全都被钓虾民众给拍了下来。其他民众见状全笑翻，还有人在一旁配音，钓虾场一秒转换变成秒会活动。荒谬情境就发生在三号下午，新北树林的一家钓虾场，当时一名女钓客独自前往用餐，但却喝得烂醉如泥，走起路来摇摇晃晃，店家担心她会掉进池子里，立刻报警请求协助。都已经被远警抬到外头，女钓客还是紧紧抓住店员的手，场面相当失控。最后好说歹说，才终于上车返回住处，交由家属照顾。远警到场发现女子一人瘫坐地上，无其他有人在场，远警担心有危险疑虑，故将女子扶坐在椅子上。原来女子疑似因为心情不佳才会自己跑到钓虾场喝酒，但没想到最后不胜酒力跌坐在地，还闹出笑话，酒醒后应该会非常后悔。新闻陈湘伟、张显采访报道。